原谅我不辞而别，只是因为我害怕再见到你，我会失去这最后的勇气。微不可闻坠落一地，来不及。那落空的一步步，无数次的失语，终究难以平息。只怕是将一次次仓皇又疏离，追不上你那句就任由我再一次去流亡至何地都无关于宿命。不知何时还能为了谁改写最荒谬的谜题。这个世界让我眷恋的部分有很多，比如猫，比如你。